许愿池里的硬币真的能变成希望。收到一位妈妈拨通了南通森林野生动物园的电话，她2岁的女儿确诊了恶性肿瘤，急需用钱治疗。无奈之下，她想退掉之前办理的年卡，换取一些救命钱。园方没有丝毫犹豫，立刻办理了退款，不仅偷偷为小女孩保留了年卡的权益，还连夜捐出5万元爱心款，甚至将许愿池里沉淀的12083枚硬币一枚不差的打捞起来，全部送到医院。这些硬币曾经承载着陌生人的心愿，此刻却成了托起生命的重量。而这份温暖并非偶然，在这里，动物不是被囚禁的展品，小熊猫会到处溜达串门，卡皮巴拉憨憨地蹲在路边等你偶遇。端午节的时候，大熊猫有自己的足菜龙舟大餐，长颈鹿的树叶被扎成花束，就连小动物们也吃上了专属水果粽子。南通森林野生动物园用行动证明对生命的尊重，不分物种，不论境遇。